2011年9月16日，2号线1期工程开通试运营。2013年9月15日，1号线1期工程开通试运营，西安地铁14部架初步形成，迎来换乘时代。2014年6月16日，2号线南延线4站4区间开通。2016年11月8日，3号线1期工程开通试运营。预计2018年12月15日，4号线1期开通，12月18日机场线开通。2016年12月18日，3号线全线开通试运营。2017年12月10日，2号线1期东段开通试运营。2018年4月23日，11号线1期开通试运营。